让你们听一下我最新的锁车音效。第二个。不会到现在还有人不知道怎么给你的特斯拉设置锁车音效吧？今天手把手教你如何把自己喜欢的音乐设成锁车音效。记不住的点赞收藏。先把手套箱里面这个 U 盘呀给它拔下来，拔之前呀一定要把行车记录仪和哨兵里面的重要数据给它保存一下。打开电脑，下一个剪映专业版和你喜欢的视频，点击开始创作，然后把这个素材呀拖到剪映里面，再往下拖，截取你想要的那段音乐，点击右上角的导出，音频导出，格式选 WAV。再点导出，把这个导出的文件呀改成这个名字，插上 U 盘，再把这个文件呀复制到 U 盘的歌目录，再把这个 U 盘呀给它插回去，点击玩具箱，个性喇叭，锁车提示音呢，在这边选择 USB。我们再来试一下吧。